小五在海边散步，突然发现一个瓶子。咦，这里有一个瓶子，捡回去当花瓶吧。小姐姐你好，谁在说话？是我呀，我是小精灵，就在这个瓶子里。小精灵，你怎么在瓶子里呀？我是被坏人比比东用黑魔法封印在瓶子里的，你放我出来，我可以实现你一个愿望。真的吗？我这就放你出来。谢谢你，你叫什么名字呀？我叫小五，跳舞的舞。小五姐，你的名字真好听，你有什么愿望，我都可以帮你实现。我想要见见我的妈妈。小五姐，这个简单，马上帮你实现。妈妈，是你吗？是啊，小五，我就是你的妈妈。妈妈，我好想念你呀。小五，妈妈也想你。小五，你现在都长大成人了，一定要照顾好自己。妈妈，你这次就留下来吧，我要你一直陪着我。我也很想留下来陪你。小精灵，你有什么办法让我妈妈留下来吗？这个需要很多能量，除非小可爱帮你像这样收集加号和爱心能量，再丢10000颗普通能量，就能让你妈妈留下来。小可爱，可以送我一些能量，让我的妈妈留下来吗？求求大家了。小五，你要好好保重身体，妈妈就要走了。妈妈，快留下来。